现在要讲的是，也是老一辈的智慧。这个草叫做台风草。为什么它要叫台风草呢？因为呢，以前的人呢觉得它可以精准的预测到今年会有几个台风。那要怎么看？来看它的叶子，有没有发现它的叶子有一个天然的折痕？有几折就代表会进来几个台风。真的吗？今年只有一个。换句话说，你们应该也不会有台风假可以休。今年那一个已经来啦，不是吗？只是进来一个吗？对，当然这是参考用啦，因为它真的是不一样的。因为去年我看到是2个，今年看到是1个，到现在看到都还是1个。所以它是真的会变化的。所以它是台风来之前有对，会告诉你。哦，它是后天还是先天的折？先天的折。对。所以你们大家可以再去看其他的，有没有发现都是1折？换句话说，就今年的都是1折。